滚滚沙石遮蔽视线，不过几秒钟之前还是一片蓝天白云。花莲强震发生瞬间，天崩地裂，掀起漫天尘土，宛如沙尘暴铺天盖下，民众吓到镜头都拿不稳。好可怕，好可怕！怎么又掉了？看着路面全坍塌，四周粉尘弥漫，犹如灰色细雪覆盖，天地之间就只剩一种颜色。我的摩托车也很厚，臭的早餐。正准备到山岳村上班的途中，几位员工早餐都没来得及吃，连同机车就被土石覆盖，整条路全是雾茫茫一片，眼前连外道路被落石阻断，第一时间受困山区，员工真的好崩溃，几乎比电影场景还可怕。前面的上全梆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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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，我以为在拍电影，不到10秒就是全暗了。幸运躲过死神召唤，这群人躲在小货车间隙，度过最惨烈山崩地裂1小时噩梦。回想当时，余悸犹存。多你差不多1个小时左右才慢慢散，不是很多石头吗？你就这样爬，然后一边爬。道路全断，一行人只能跳入溪中，沿着利乌溪谷冒险涉水而行，徒步走出山区。这边也掉了，走过来这边了，冲到那个民安桥，就发现真的不能爬了，因为整个就是垮掉了。带我下去那个同事，我说哦，我们走水路好了。山岳村员工幸运劫后余生，但来到工作的地方已经遭到巨石砸毁，房舍全部东倒西歪，园区修复不知何时，重整灾区更将会是漫漫长路。记者刘娇宇、盛行贵轩花莲采访报道。